朋友们，大家好。我们接着昨天的话说啊，昨天咱们说了啊，这次我从广西到云南，跟着一位朋友开着他的电动车行驶了好几百上千公里，所以让我对电动车有了新的认识。这位朋友说过一句让我非常难以忘记的话，他说啊，再也回不到燃油车了。我记得咱们频道呢做过几次关于电动车的话题，评论区里面所有的网友都说，开了电动车之后真的回不去燃油车了。因为相对于燃油车，这个电动车它的好处太多了，那具体咱们就不说了啊。今天咱们说另外一个话题，也是这位朋友啊，他现在在云南定居下来了，因为他想在云南可以说呢一边躺平一边工作，是这样。他现在呢到了玉溪，把玉溪选为他目前的暂住地吧，然后呢要安装宽带，所以呢今天早上我就问他。他在玉溪现在的情况怎么样？是不是有点习惯了？然后他说，装好宽带之后，他有点家的感觉了。然后我就问他，那么好就装好宽带了吗？他说是的，上午打电话，下午就来装了。然后我就问他，是光纤上网吗？还是什么样的宽带？他说在国内啊，统一都叫宽带。我说在德国还有那个 DSL 和光纤的区别。然后他告诉我，在国内没有区别了，因为几乎都是这种光纤上网的宽带了，所以呢，统一叫宽带。他装的是500兆的，每个月69块钱。大家别忘记啊，上午打电话，下午来装。他说3个月之后就可以取消，也就是合同是3个月为期的啊。而且这个联通的服务非常好。他说对比了什么中国电信啊，还有中国移动，他还是觉得啊，这个中国联通最好。我听到他说啊，上午打电话，下午就来安装了，然后还有专人跟他对接，还存下了他的号码，有什么问题，他一般会当天来解决，或者第二天早上。听到这样的服务之后，我心里啊不淡定了，我就回想了我在德国的那个经历啊。出于好奇啊，刚才我又上网查了一下啊，德国宽带多久能够装好，每个月多少钱？德国电信是德国最大的电信提供商，所以呢，它还是比较有代表性的。当然，他家也是最贵的啊。其他稍微便宜一点，但是呢，那种比较烂，所以我就不说了啊。德国电信最快要几周，最慢如果是光纤的话，要等2年。而且在德国，光纤覆盖率按照德国有关部门的说法是36%，而中国是多少呢？2019年的时候。已经达到91%，政府计划到2027年达到99.9%。那么我猜啊，现在2024年至少能够达到95%，而德国呢是36%。因为我知道一些具体的那个地址，所以我就输入了德国西南部，而且不算落后的一个地区啊，大约2000人的一个小镇，那个地方还没有光纤上网的宽带。所以呢，只能装传统的 DSL 那种宽带，所谓的宽带。大家看这个地址是实实在在存在的地址。目前它能够提供的最快的那个宽带是多少？是这个啊，6兆，相当于龟速了啊。在玉溪那个朋友，他装的是500兆，500兆也不算在中国很快了啊。而德国这个，它传统的 DSL 只有6兆，这是德国一个小镇。好。出于好奇，我又输入了德国科隆是第4大城市，是德国1线核心区的一条街道，叫 Stephanstraße。那个地方也没有光纤，如果是传统的 DSL， 大概可以达到50兆。那月费是多少呢？在德国，如果是6兆的话啊，开始的6个月19.95欧元，就相当于20欧元，人民币160块钱。第7个月以后。33欧元，那就是260块钱。第25个月之后，每个月大概300块钱。大家别忘记这速率啊，是每秒6兆。对比中国，光纤每秒500兆，每个月69块钱。而德国这里呢，它的合同是24个月，前面的6个月每个月是人民币160块钱，然后是260，然后呢是300块钱。这样一对比，德国这样所谓的宽带。真的是质次价高啊，一个是龟速，另外一个呢特别贵。然后说到光纤覆盖率，
德国有关部门说，目前呢是36%，然后呢计划到2025年达到50%。对于50%的覆盖率这个目标，我表示呢打一个很大的问号，因为按照德国人的效率，我认为呢能够达到40%就不错了，别说50%了啊，朋友们，因为是对比两国的情况啊，中国这边上午打电话，下午来安装，而德国呢至少要几周，至多要2年，这是实实在在的情况啊。我们很多人都知道了啊，西方国家做事非常的拉胯。你看，这是一个实实在在的例子，你就知道中国办事效率和德国办事效率，或者说中国办事效率和西方国家办事效率这差别有多大。所以，从这样一个小小的例子，你们就知道啊，可以说西方的好日子实在真的不多了啊。西方可以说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只不过呢，它过去在很高的水平上，但是原地踏步，或者是慢慢的发展，而中国呢是发展特别的快。中国人相对来说收入是比德国低啊，但是你要看到物价，对吧？你看收入的时候一定要看物价。比如说每个月我的宽带是69块钱，但德国如果折合成人民币呢是160，或者是260，或者是300，你看这个差距有多大？而且它的带宽只有中国的1/9，或者它的速度呢只有中国的1/9。而它的价格是中国的数倍。另外，我来说说德国是怎么操作的呢？在中国，你上午打电话，然后呢下午就派人来了，对吧？在德国，你也可以打电话，他们跟你交流，比如说2个礼拜或是2个月之后，才有空到你家去安装。真的绝对不可能，你上午打电话，下午派人去，绝对不可能在德国。起码要比如说1周2周，我认为呢2周是快的啊，甚至2个月都有可能。看咱们频道的有不少在德国常住的朋友，你们也安装了德国那个电信的或者是什么其他的宽带，在家的宽带，那么你们就知道德国办事有多拉胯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德国还存在什么呢？乱收费，或者说随意收费，因为它可以说是垄断的，不仅要交宽带的月费，还有出装费。比如说德国电信是69.95欧元，560多块钱。出装费啊，另外还要收你路由器的费用，还要收你开通的费用。一个是出装费，一个是开通费，是2个不同的概念，全部加起来，你看它的收费有多高。在德国，像这种都是私人公司，但是很多情况下吃人不吐骨头，完全是为了赚钱。所以啊，每每说到这种具体的例子，我就特别羡慕在国内的人，他们能够花较少的钱或者少很多的钱，享受到更好的服务。刚才说的这个是最好的例子，在德国怎么说呢？是质次价高啊，但是没有办法呀，我们在德国没有其他选择，所以只能忍受被宰、被割羊毛。说到这里，我又得说一说那些对德国不太了解的人，那些什么移民机构或者那些刚嫁到德国的人，他们对德国社会根本就不了解，好像在德国一切都是完美的一样。但是你越深入那个社会，越深入那个国家，你会发现那个国家很多可以这么说吧，它表面光鲜，其实呢内部就是一个草包一样。另外我还想到一点啊，就是有不少在德国短期居住的人，或者居住几年的人，他说我就觉得德国特别美，我喜欢他们的风景。说德国的美，我认为他们的农村确实美，农村确实干净。但是中国比德国美的地方太多了，只不过我们有的人可能不想承认而已。比如说这背景难道不美吗？随便吊打德国任何地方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我们对，比如说中国也好，德国也好，中国、美国也好，不能用双标来看待两国。我就发现我们有些人喜欢用双标，好像中国一切都是不好的，外国一切都是好的，这就是双标，对不对？那要说风景，要说自然的啊，我认为啊，中国绝对是世界上最美的国家之一。我不敢说最美的，其实我心里想的一定是最美的，因为中国有各种各样的地貌，各种各样的风景。你世界上随便拿一个国家出来，有吗？俄罗斯它的国土比中国2倍还大呀，你看它的地貌有中国丰富吗？它的风景有中国美吗？美国也一样，它的国土面积跟中国差不多，它的地貌有中国那么丰富吗？
当然，美国肯定有很美的地方，但绝对从可看性来说，从多样性来说，中国绝对要比美国更美。德国有啊，很美的风景，最美的当然是阿尔卑斯山里面，但是阿尔卑斯山，比如说从东到西，可能就是100多公里，从南到北可能就是几十公里，甚至呢20-30公里就完了。我不否认啊，阿尔卑斯山特别美，瑞士也特别美，但是瑞士那种风景是很单调的，就是一些雪山、草地，加上一些当地的住房，对吧？就完了。而中国类似的或者更美的地方非常多，比如说北疆、阿勒泰那一带也非常的美啊，还有其他美丽的风景，像我们广西啊、云南呀、贵州、四川等等都非常美。所以那些人啊，一味的吹，你看德国有多么漂亮，非洲有多么漂亮，像天堂一样，像童话世界，我是不同意的。只不过我们很多中国人，或者呢移居了海外的人，他可能根本就在中国没有看过多少个省，然后就说中国没有外国那么漂亮了。我到过了中国的不少的省份，我真的觉得啊，中国的这个风景，各个省有各个省的风景，还有人文的也很多。另外，我还想说一点真实的想法。因为我在德国嘛，所以我说德国的东西啊。德国的农村，我认为啊，它的发展程度肯定相对来说要比中国平均要高很多很多。他们农村非常的干净，这是毋庸置疑的啊。传统文化，我觉得保护要比中国好，这点呢是有一说一。比如说，在德国的农村，极少见到乱搭建的，一般他们的建筑风格都非常的和谐。你的建筑用地要得到批准，你的建筑风格也要得到批准，你的建筑、你的房子是怎么样的外观，也要与周围和谐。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呢，值得中国人向德国学习。所以，如果是你作为一个中国人，你用一种公正的眼光去德国，去到他们乡下去看的话，你真的觉得啊，德国这农村真的非常美，因为它看上去真的没有乱搭乱建的现象。一般是统一2层、3层的楼房，没有超高的。在德国，大部分房子都是尖顶的啊，就是他们传统的风格。我觉得这是一种文化保护，所以你去到每一个德国农村，都觉得他们可能和200年前、300年前的农村一样，但是他们的基础设施真的非常的完备，出了一点，那就是宽带或者是光纤。所以去了德国农村之后，你会觉得他们的农村和周围的一切非常的和谐，而不像我们广西，对吧？到处都是3层、4层楼房，而且建筑风格，我认为呢非常的难看，这我已经吐槽了 N 次了。另外一点，对比中德两国啊，我想为中国说句公道话。我记得有位嘉宾他这样说过啊，说中国特别是小地方特别差、特别脏。回来一段时间就不习惯了，又马上想回到德国去了。怎么说呢？我听到这样的话之后，我不敢苟同啊。是的，中国有脏的地方，或者说中国目前有很多地方不如德国干净。这句话，我觉得只适用于在某些农村，比如说中国城市和德国城市，或者说中国城市和西方城市，中国的城市绝对干净过西方的城市。那么中国农村呢？目前，因为中国农村相对来说发展程度平均来说没有德国高，所以中国的农村，比如说我们广西的农村，肯定是没有德国干净。这点呢，我承认啊。但是我们从中国走出去的啊，我们真的要用发展的眼光来看待中国。比如说，30年前我出国的时候，中国是什么样子？中国的农村有多穷、多脏，对吧？多落后。而现在呢，30年后，你看中国农村和城市的差别大幅度缩小了，而且干净程度也大大的改善。所以我觉得啊，我们一定要用动态的眼光来看待过去那个中国和现在那个中国，那你就会承认啊，中国这些年来改变或者说进步特别的大，我们不能无视这一点。那相对来说，在德国过去30年，特别在农村，几乎没有任何变化。30年前是什么样子，现在还是什么样子。可能就是周围盖了多几栋房子而已，其他的几乎没有变化。30年前，他们确实已经达到一个非常高的水平，非常的干净。但是中国呢，
30年前和现在比，中国农村它的改变或者是它的进步实在太大了。因为我的心态放得比较平，所以每次我回到我自己的家乡，虽然有些不如人意的地方，但是我就感觉特别的好，有家的感觉，有归属感，我就觉得我的心特别的平静。另外呢，我觉得特别有个安全感，不像我比如说在德国科隆，我每次去人流多的地方，比如说去火车站，我真的特别担心有恐怖袭击，有持刀那个砍人的。我不知道你们在德国的人，特别是在大城市的人有没有？另外呢，我还想说啊，在德国，如果你一直居住在农村，和我一直居住在德国城市，你对德国那种印象完全不一样。如果你一直居住在德国一个与世无争的小村子，比如说巴伐利亚的风景很漂亮的小村子，和我住在德国这种一线大城市，肯定对德国印象完全不一样。所以那位嘉宾说的啊，他说德国特别特别的漂亮，我特别的喜欢等等，我相信这是他真实的感受，但是他对德国的感受也是片面的，就像我居住在大城市，我对德国感受不好一样，也是片面的啊。因为我住在德国大城市，我是看见德国的衰落，可以说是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在往下沉沦啊。而在德国农村呢，没有很大的变化，还像10年前、20年前一样。所以说，就看你住在农村还是城市，那你对德国的感知完全不一样，就这个原因。住在城市的一般啊，可能感受不是特别好；住在农村的相对来说，可能感受更好一些。对德国的感受，当然还与你自己在德国作为什么阶层有关。如果你在德国属于顶级的那种收入特别高的人，那你肯定觉得德国特别好。如果你是普通的中产阶级，就是有一个固定工作然后交税的人，那我相信呢，你对德国的感觉那就不是那么好了啊。另外呢，如果你是在德国像嫁到德国去的做家庭主妇的，对德国这个社会呢认识不深的人，那对德国的感受可能是以仰视为主。我不知道我的说法对不对啊？好，朋友们，今天本期节目呢，就是从一件很小的事情，就是一个去云南躺平的朋友，他在玉溪装宽带的经历，上午打电话，下午就去安装好了。这种速度啊，与德国的龟速相比，我想发表一下我的看法，就是说，在中国，你可以可能比较少的钱，但是享受到更高效、质量更好的服务，这一点呢，让我感到非常的羡慕。所以在这里，我想啊，恳请世界各地的朋友，你们在当地，你们装宽带要花多久时间？你们那里的月租是多少钱？你们那里的合同是捆绑2年的，还是3个月的，或者是随时可以终止合同的呢？在德国一般是捆绑2年的啊。最后，你们觉得在中国办事效率怎么样？然后呢，你在那个国家和地区那里的办事效率又怎么样？请大家留言，好吧？我们今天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见。